恭请太上上清。攘灾延寿宝忏，恭请太上上清。攘灾延寿宝忏，恭请太上上清。攘灾延寿宝忏，上清灵宝天尊宝告，至心归命礼，居上清净，号灵宝君，祖劫化生，九万九千余万气，赤书焕发，668真文，因混沌赤文，而开九霄纪元洞，欲立而分五劫，天经地纬，微乎造化之宗，书阴激阳，卓尔雷霆之祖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玉臣道君灵宝天尊，玉皇上帝，弥罗宝告，至心归命礼，太上弥罗无上天，妙有玄真境，渺渺紫金阙，太为玉清宫，无极无上圣，阔落发光明，极极浩无踪，玄泛总十方，湛极真常道，恢莫大神通，太皇大天尊，玄穹高上帝，忏悔文，往昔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从身与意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七佛灭罪真言，离婆离婆地，求呵求呵地，陀罗尼地，尼诃那地，毗梨尼地，摩诃迦地，真灵前地，娑婆诃，太上上清，攘灾延寿宝忏。本卷太上曰：若有轻信男子、轻信女人，年灾月厄，疾病缠绵，官府连累，口舌棒毒，污网暗昧，不能自明，意志专战，所求乖戾，凡事坎坷，所作不遂，所图不成，当于自身本命日、甲子日、庚申日、三元日、八节日、逐月三七日，或祖先父母远祭之日，设三清圣像，以石果、香花、翻灯供养，供自礼诵此忏悔文，或请道士礼诵攘谢，作如是言：忏悔弟子某，福自生居人世，常遇中华，和天地庭遇之恩，处日月照临之下，或命犯冲破，运属魁罡，行年所值，天罗地网，暗耀恶星，经缠命位，或起造葬埋，逐室动土，或经营制作，迁徙出游，不必进方，触犯神煞，或呼迎聚会，不择良辰，动作改更，勿当丑日，或破斗交易，见谋亲朋，或魔障善道，妄解正论，起人怨嗟，被人咒诅，解脱权势，坑陷忠良，以示尊强，一压卑弱，夺他玩号，不顾人意，是乃人心愿谤之心，鬼似灾衰之戏，减人福禄，夺人寿灵，遂至信机幽冥，终为阳报，殃堕九祖，延及子孙，今对圣前，贤妻忏悔，稽首虔诚，归命信礼，上清普慈，护世诸尊圣号，归命信礼，上清真敬天尊，归命信礼，韩弘运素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延寿易算天尊，归命信礼，消灾袭难天尊，归命信礼，惠爱仁慈天尊，归命信礼，资生化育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含元荣礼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子府茂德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充一意赞天尊，归命信礼。
广施大辩天尊，归命信礼。通神广博天尊，归命信礼。玄机复感天尊，归命信礼。妙智圆明天尊，归命信礼。明真仰浩天尊，归命信礼。玉尘龙佑天尊，归命信礼。西皇妙吉天尊，归命信礼。九真玉吉天尊，归命信礼。逍遥八景天尊，归命信礼。韩荣万德天尊，归命信礼。三皇度世天尊，归命信礼。垂化显道天尊，归命信礼。崇祯注释天尊，归命信礼。玉符金禄天尊，归命信礼。玉章余宝天尊，归命信礼。主侠衍庆天尊，归命信礼。消灾延寿真人，归命信礼。又过赐福真人，弟子某视频真告前礼上真，恳祷至诚，一心忏悔。弟子某自从无始以来，或为宰官，或为执事，掌国枢命，身令典型，横自权势，不务正理，欺公枉法，紊乱纪纲，避逆明贤，依附奸党，上庸天听，下恶民情，忠告善道，不得通达，苦虐无身，受贿屈行，自纵角力，损害良善，欲贵买贱，诸波戏民，亏公损私，不分善恶，滥行持政，不见屈直，不察疾苦，不问饥渴，上来往业，当堕地狱，长劫受苦，苦尽复生，或为恶鬼，或为畜生，往复循环，百千万劫，报尽复还，生于姿势，以前业故，当受于殃。弟子某自从无始以来，或为巫习阴习，或为医卜假托邪鬼，诈取资财，合造毒药，增益病势，因为不是厌倒鬼神，侵损他财，自意己用，上来往业，当堕地狱，长劫受苦，苦尽复生，或为恶鬼，或为畜生，往复循环，百千万劫，报尽复还，生于姿势，以前业故，上受于殃。弟子某自从无始以来，或居市井，专事商贾阴谷，兴犯贸易，权亏人意，欺罔取利，将粗柔精，是伪乱真，误他适用，大秤小斗，种种百为，为会所计阴计，常怀诈欺，上来往业，当堕地狱，长劫受苦，苦尽复生，或为恶鬼，或为畜生，往复循环，百千万劫，报尽复还，生于姿势，以前业故，上受于殃。弟子某自从无始以来，不识正道，不辨邪真，贪色好财，嫌贫逐富，奔竞名利，不务千人，亲近消福，不奉干旨，献力忘义，武圣慢闲，或对虚空，露身裸体，日月星辰，相对便利，或怒天地，或怨寒暑，或指红泥，或唾流星，或射咒誓，或骂鬼神，上来往业，当堕地狱，长劫受苦，苦尽复生，或为恶鬼，或为畜生，往复循环，百千万劫，报尽复还，
生于姿势，以前业故，上受于殃。今对圣前，贤妻忏悔，归命信礼，普慈护使诸尊圣号，归命信礼，妙解脱境天尊，归命信礼，无量光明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包容万类天尊，归命信礼，摄魔秉慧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常护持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得自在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妙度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妙化天尊，归命信礼，无边乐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净乐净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垂德化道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宝道至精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宝净严净天尊，归命信礼，紫清妙净天尊，归命信礼，乐玉德天尊，归命信礼，持正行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化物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利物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德光常耀天尊，归命信礼，气寒万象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宝福虚界天尊，归命信礼，普济情类天尊，归命信礼，大慈大慧真人，归命信礼，拔苦度厄真人，弟子某视频真告，前礼上真，恳祷至诚，一心忏悔，某自念受灵为鉴，秉性明完，养和弘修，得亲正教，功亏毫发，过积丘山，今起下城，仰头上圣，披肝露胆，谢罪守谦，幸见于城，少回灵况，涉谦非于既往，允何慈恩，习百福于方来，长城道隐，一门康泰，九祖千生，所愿协和，所求称遂，凡于动静，实赖生成。弟子某，无人至诚恳祷之志，太上上清，攘灾延寿宝忏，中。